下面我讲一下焚魔棍，同音同名的焚魔棍，在我们国家很多，如少林焚魔棍、焚魔棍等等。我们的焚魔棍是在中央国术馆20年代末。 由我父亲在编撰的，参加编撰的人里头有马应图老先辈，后来又有郝洪昌老先辈等等。这趟焚魔棍是根据我们国家芜湖群羊棍。 李化强瞄到的是法，揉进了铜背圈的犄角连环步先进步法而编撰而成的。这个焚魔棍也叫匣子棍，就是演练这个焚魔棍作为长柄器械，是敌对，是对方，有眼无珠。 就是快猛啊，达到了是对方有眼无珠的这个水平，叫匣子棍。后来呢，考虑叫匣子棍这个名称不好听，根据这个棍法，根据这个施法的特点，就是好像一个人如风似魔一样，所以改成的焚魔棍。焚魔棍的尺寸。 比身长，比自己的身长稍高，8到10厘米为宜。太长的运转不接边，短的呢不好啊。 第一个动作，预备式，并步直立，目视前方。
扫首腹，第二个动作，托墙上阵，目视左前，扫挺胸首腹，第三个动作，单手撩棍。 右手朝上，左手朝下，四棍，垂直地面，左脚上左侧踝部，右脚踢踢，右手旋腕，四棍，平举。 勒右脚，抬左脚，目视前方。第四个动作，立劈划三。左脚向前勒步。 右脚上步，左脚向前勒步，把棍持出向前，然后扑棍，瀑布，目视前下方。好，这个再做一遍，落的时候要得叫它有力，啪，练的上，啊。 啊，好，第五个动作，直刺，重心上提，撑弓步，右手向前直刺，左手划拔。 目视左侧，好，再做一遍，往前刺是有力，好，像是有力，这是一条直线。第六个动作，翻身甩棍，慢点。 划八，右手向后拉棍，向右转踢，翻身，四棍绕上一周，然后扑下，目视前下方，撑瀑布。第七个动作，摘心挖眉。 再做一遍，左脚抬起，向前活步，右手外旋，目视棍尖儿。好，我再做，还做一遍，行吧？ 你拉棍，活步，外旋，长头，目视棍尖儿，啊，这是左手划拔，右手外旋，四棍不是走一条直线，而是侧边。如果对方击我，直刺，哎，我这是或者怎么着，我怎么着，活步啊。第八个动作。 上步扑棍。
撑斜步，斜步，哎，脚尖外展，目视棍尖，好。第九个动作，大旋仰头。左脚向左侧前方迈出一步，同时腰向左转，棍向左前方抛出。你再做一遍，再一遍，慢点。大旋仰头这个动作，以前这个棍上这拉，再试着走，拿腰将棍甩出，啊，这个我给拉下啊，再做一遍，往后拉，腰，腰。哎，棍是由腰把它甩带出去的，啊，第十个动作，走马上任，脚尖内扣挑起，再说一遍，重来，好，好，脚尖，将棍有力向怀中抽带，脚要前踢，脚尖内翘，脚尖内翘有力，这是一推。第十一个动作，老虎撅尾，老右脚向右转踢，利用八段向上猛跳，好，右转踢动作，啊，一老这个步，腰腹一下，画个圈，画个圈，八十八十。第十二个动作，左右旋棒。左脚抬起，向后落步，上体向左转，滑把是八段，向前甩出，力点在八段，滑，再做一遍，慢点，左脚向后撤步，上提前压十八段，向前甩出，活右步向右转踢，握八段十八勺，向左前方甩出，目视前方双弓步。第十三个动作，无花棍，
上左步，双手将棍踢腰间，上右步，在上左步行步，重心向下。好，这个动作啊，这个主要的要点就是说，这两个手要画靶，画靶到什么程度呢？画靶到陆地棍的当间。 这是个肘，这个肘越细，棍它越快。这肘出都不方便，啊，一定得画在当间，打到当间，画当间，是吧？另外呢，这个画靶的时候，不要脱靶，两个手腕一块处理，啊，两块一块处理，不要这样，啊，再做一遍。 这个行步的时候就是蹲着走，这叫行步啊，走几步都可以，视场地大小自己决定，啊，自己决定，目视前方，画当间了。好，第14个动作，拦腰各棍。 再重来，身体向右转踢，是左手持棍在下，右手在上，棍与地面成垂直，弓步，目视前方，重心下降。好，再做一遍，转踢要快，转踢要快。 有个力量啊！好，目视前方。好，第15个动作，转身扑棍，双手持棍。 身体向右转踢，转踢的同时，撤左步，再撤右步，扑棍下压，撑瀑布，目视棍扫。这个左手后撤，好，左手如果不后撤，甩棍的时候，用一个手叫地面，把手指上来。 把关节上的一定这两个手都到一块儿，甩棍的时候要用力，用力。第16个动作，犀牛仰角。好，再重做。 抬右腿，抬右腿，抬起右腿来，上右步的，不是原地，啊，打起以后吧，这不是，抬右腿，棍向后撤，带上右步，猛向前刺，啊，好。 这个动作是妙刀立体的硬推刺，双手推刺，头藏于右臂腋下，目视棍尖前方，呈双弓步。第17个动作，老翁砍柴。 身体猛向左转，双手持棍，与地面平行。转腰的时候要硬转有力，啊，硬转有力，力点在靶的前半部
做出来，做，好，力量在这儿，木是滚短，滚短，马步重心下降。第18个动作，犀牛仰角。 抬右腿，向前勒步，随着向前勒步的同时，猛力向前推刺。头，看这哈，要藏头，呈双弓步。第19个动作，地腹挖包。 再动作，慢点。左脚上左前活步，右腿跟进，呈虚步。右手内旋，外旋，左手向前挖出，棍是这么挖啊。 地腹挖包吧，上地腹里的去挖包，就一右手也好，左手也好，一定要用力往上挖啊！哎，重心下降，呈虚步，转紧了。第20个动作，扣压下砸墙。 再做一遍，扣枪的同时，要把腰劲释放出来，棍尖要画圆，棍尖要画圆，拿腰把它拿过来啊，腰里的力量完全灌到。 墙头上，啊，但是还是虚步。21个动作，擦步下砸棍，慢点，上左脚。 头右脚，右手持牢，然后砸出，要是一走一条直线，别摆动，看，就这样走走这个，像这走走这个啊，是吧？看一头部是吧？再做一遍，你看，画圈儿，拦，拿，使劲子砸，砸。 第22个动作，左转吧，慢着，右脚向后撤步，左脚随即跟进，左脚跟进。 棍向后甩出，目视拳法，双手收于胸前。这个动作回身的时候要快。
咵一下子回去了啊！再做一遍，走，好，第二三个动作右旋吧，抬左脚。 左脚上，左前方上部，右脚跟进，上提前腰，使滚短，抛向前方，皮下目视前方，呈双弓步。这个动作往前压的时候，往前压是力，往前压是，手腹连臀，含胸。 第二四个动作，勾提下楼棍，右腿脚尖勾起，向前猛踢，同时这个棍右手向后撤带，左手向前。 目视前方，好。这个动作用的时候，什么动作？用的时候，这个右脚脚跟离地，脚尖勾起，向上猛踢。 是滚短，前滚短，向相反的方向来活动啊！站立腿，屈膝下蹲，重心带左脚啊！孟老师，好，用的方法呢？啊，比划比划，你立着滚。要不我这个棍正在这个脚边哈。 是吧？我这腿呢，就是个人啊，我这腿踢他的双腿，踢他双腿，这么个力量啊！第二十五个动作，跳吧，右脚落地。 右手向上，左手拿自己腰间，使滚短，朝右前方，目视右前方，弓步，弓步。这个动作，他做的时候，这个握把的时候，握把的时候要有力。他一上不是握把，走的下山路，到这一块儿。 往上握把啊，我再做一个，我把这动作是这样的吧？他握把是，往上提，往上提，拿着把的这个头，来朝着他的下山路往上跳，往上跳是这个肘要再把一下。第二十六个动作，五花棍。 活右脚，上左脚，转身，好，就转身，这两个脚落在一条直线上。你看我要做这个动作啊，是不是啊？活右脚，上左脚，转身，撤步，这是两个，这几个脚落在一条直线上。 二十七个动作，擦步交棍，头部跨左脚，头右脚。
跨左脚，头右脚，好，这个双把，左手和右手要拧圈儿，要拧圈儿，也就是说，使我这个棍强扎这里以后一拧，哎，出这劲头儿，啊，要想出这劲头儿，他那个棍得有劲。 要想你那个棍有劲，要了，要了，啊，拿腰啊，啊，头部拿腰，拿腰，拿腰，哎，对，不画大圈儿，要画小圈儿，啊，我一扎你，你叫，你画大圈儿，画大圈儿，我跑了，画小圈儿，哎。 一横脚，一横走，对了，画小圈儿，啊，要画大圈儿就外行了。第二十八个动作，转身平刺棍。好，这个转身平刺棍呢？ 过去叫古眼出拳，就跟大雁山的一派，歘出了一个，接着是戚继光那个长枪法旋里头的那个单杀手，单杀手，就是那个刺枪的一个动作，啊，这个棍的这个右手，在自己的太阳穴，啊，左手画把。 左手画把，他刺的时候要有力，有力，说好像是剁上的，啊，都剁上的。但是这个步，刺枪的同时，这个步要回来，啊，这个右步啊，不往前勒。 就是说，以左脚掌脚掌为轴，他刺出枪去以后呢，右步往后勒。为什么右步往后勒呢？因为这个持枪的人想用枪法来制胜敌人。一般的来说，弹子不到十字斤矣。 就是不到没办法的时候，才用这一个了。因为对方要拿短器械，我们要拿长器械，对方那个短器械的持器械的人，就希望你这个枪炸出来。你这个枪要炸出来，他会顺着你这个枪的枪杆就往上爬进了。短几长脚下忙吗？ 他脚底只要灵活，他就可以进身儿。所以说，拿枪的这个人呢，胆子不到十字斤矣。就是不到没办法的时候，我不扎出去这个枪。你这个枪老不扎出去，他不敢进身儿。你敢进身吗？我这枪一扎出去，他一打我这个枪，往里头一进步，我拿枪的这个人呢都要吃亏。第二十九个动作。 行步托腿棍。嗯，不，这不还是啊？等等等，嗯，坐坐，别动啊。上左脚，再上右脚，走行步，上左脚，再上脚。 上提，向前倾，左手上举，目视前方。第三十个动作，转身抡棍。
轻步走到上右脚，向左转踢，四棍置于头上，在头上打平圆。第三十一个动作，马步横扫棍。 双手持棍，用力曲臂回拉，双手在自己的胸前，棍与地面成平行，马步重心下降，延伸右前。第三十二个动作，回身横扫棍。 上踢，向右转身180度，撑马步，和刚才那个动作一样，为方向相反，双手回拉，马步重心下降。 第三段，共十一个动作。第33个动作，右劈八，上踢，向左转，含胸，掏腰。 滚，双手握棍，置于自己个的胸前，呈双弓步，目视前方，呈叉步。 再做一遍。 好，是场地大小，走几步都可以啊。行步啊，行步，打法是行步，这么打法这么走啊？屈膝下蹲啊，就说重心在下盘。第35个动作，回身踢撩棍。 身体向右转踢90度，走，也是行步，这个双手握把，置于自己个的头前，啊，头前，不要离开，离开不对。 在这个提前，落在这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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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和地面打离远。
第36个动作，转身抗棍，上桌步。 转踢，抬右腿，勒左腿，撑弓步，双手将棍勒于自己的右肩，顶平向直，梗起来，啊，梗起来，啊，那错，啊，要握住把右肩，啊，紧握，撑弓步。第37个动作，翻身砸墙。 后桌步，上右步，转身砸墙。再做一遍，双手持棍，左手画八，上右左脚转身砸墙。哎，好，第38个动作。 瀑布甩棍，重心下降，上踢下伏，随着甩棍跳，这个甩棍跳的这个动作成瀑布，这个再来了。 大家要有样式的动作，不更好吗？哈啦，嗯，样式都再帅一些，这就有力量啊！重心往后移，移的右腿，右腿蹲起，左腿扑下。好，第39个动作，踢撩棍。 起身上右步，上左步，同时随着上步滚与地面打离远。再重来一遍，右踢撩，上右步，左踢撩，上左步，这叫顺步踢撩，啊，顺步踢撩。 哎，来，我看我这顺不踢撩，看了，撩右边这个棍，上右脚，两左边这个棍上左脚，哎，这样你不管走多快是吧？嗯，快，重心向下。这里头的关键要点，就是在撩棍的同时，握把这个手。 要向上踢棍，啊，看，往这走啊，往这走就两手往上一踢，力点就上棍端，你往上踢踢，力点就是上这儿来，啊，你大哥咋个顺不？哎，往上一踢，往上一踢，哎，第40个动作，转身甩棍。 上左步做踢撩转身向右甩棍，好，后退，眼瞅棍端，手稍微往后稍稍，这个手撤，把不要不撤，把撤啊，再做一遍。刚甩棍跳的时候，看着刚甩棍跳的时候，一撤这个步，这棍子一撸，啪，拿腰往前甩啊。 哎，是。
第41个动作，回身拨棍，重心上踢。 左脚上前，上步，同时右手持棍后拉，左手画把，使棍横于腹前，就是胸前负于横前，来往下，弓步，啊，这个棍法原来叫横枪擂马，横枪擂马，啊。 第四段，17个动作。第44个动作，斜步下跳棍，上左步，错了，哎。 活左步，活左步啊！活左步，上右步，重心下落，左盘，撑斜步，左右手把画圆，随着腰后来转动啊。第45个动作，腰起擦步。 打棍，双脚蹬地，使身体摇起，右脚投于左脚后，成头部。目视棍尖。第46个动作，转身平轮棍。 身体向右转踢，360度，右脚上步，左脚上步，撑把步。第47个动作。
搓八，抹布变弓步，八响有搓。第48个动作，无花棍。 上桌步，转踢，车右步，右手肘头上。第49个动作，翻身甩棍。 再重来，身体向右翻转，使棍举头上向下甩落，左臂向后平伸，好好。第50个动作，脱棍。 再来一遍。脱棍的同时，右手反腕，反腕画圆，这是腕内旋，画个圆，手背朝上，好，头向左前，上步，上右脚，迈左脚。 上右脚，迈左脚，这个动作原来叫颈得到拉边。我甩棍条以后，在这一个头，随着右手反腕，哎，转踢，转头，哎，对，第51个动作，斜挑棍。 身体向右转，右手划拳，左手持把，上左脚，向右泼皮。这个动作原来叫左右泼皮，夹沙棍。为嘛叫左右泼皮的？我们看这个棍的用法。 我是颈得到拉边，你的棍在那边。我往这走，对方要跟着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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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想我砸下墙，我往下砸。我呢，右手持把，你别动，右手持把，画圈儿，一画圈儿，就打他的棍。 这一上这个步，就出下这把，倒他这个把，啊！你看，再往这砸，我这个步往这摆，你枪别动，往这把，他又砸我，他又砸我，在这边打，我在这边走，在这边走，这是左右泼皮夹沙棍。第52个动作，搓把。 身体稍向左转，把转画圆，往上挑，右手握紧把棍把啊，棍把，往上挑的时候，身体重心往上扬，哎，棍打两头嘛，除了打箭头，要打大头，打箭头往上。
第53个动作，退步崩滚。 右腿向后退一步，同时利用滚地另一端，由下向上跳出，马步。第54个动作，腹部甩滚。 翻腕子甩，撑瀑布，目视滚肩。第55个动作，弓步支持。是，身体重心上提，撑马步，右手回拉。 然后向前方刺出，目视滚尖，弓步，啊，拿住了啊。第56个动作，乌龙翻桨，上提向右转，滚头画尖，往上蹦。 这个动作跟头里有一个动作，老虎打决议，看起来是差不多，实际上不一样。因为老虎打决议啊，那个使法不画大圈儿，你看你咋滚？不画大圈儿，在这蹦，他对方的那个前手。 这个乌龙翻桨呢，是要画大圈儿，要画大圈儿，把它的器械给它拨出去，是这么个意思。就是这两个动作看起来差不多，实际上不一样，用的方法也不一样。第57个动作，无花棍。 转身，上步五滑，右手置于头上，左手在下，棍和地面成垂直，那叫并立。目视前方。第58个动作，单手撩棍。 左脚向左开步，踢右腿，向左转踢，同时将棍向上举起，左手托把，目视前方，啊，再来一个，转踢向右转踢90度，将棍环绕一周向右前方。 举起，踢右腿，目视前方，左臂托把，自然下垂。59个动作，踢起托棍，右脚向后落地，踢左腿，左手持棍。 右手向后撤，画把，目视前方。这个动作收手，第60个动作收势。
老左脚与右脚并拢，直立，目视前方。